今天我要感谢一个女人，她是我的饭搭子，不管我工作多晚回家，想吃什么都能满足我。她会在我发现好吃的餐厅的时候，第一时间陪我去打卡。就算半夜我的猪瘾发作，她也会二话不说，开着她的敞篷车带我冲向夜市。她就是我的婆婆，我的闺蜜，也是我的逛街搭子。相比忙碌又直男的老公，随时拉上婆婆逛街，体验感更高，情绪价值拉满。带娃又不方便，哪样你带娃，他爸带娃就可以了。那我把它买了。她还是我的工作搭子，产后没多久我就快速投入工作了。她默默分担了我很多事情，事无巨细到宝宝的衣服也要坚持手洗。哎呀，应节母亲节不是送我 TCL 超级桶洗衣机 TGH 吗？他不是刚买的吗？我也不会用。哎呀，我教你，走走走。它这个超级桶洗衣机啊，洗净比有1.2，是目前行业的佼佼者了。洗衣机能不能洗干净，就看这个洗净比。540毫米大桶径，衣物可以摔打得更充分，衣物更舒展。我们家之前的洗衣机提升筋不是只有3根吗？你看这里面有6根，就相当于你用手搓。你看像年年刚才涂的这个奶渍，还有我之前运动服上面的汗渍，你都可以直接丢进去，洗得可方便。哎，你去吧。洗得又快又干净。她还是我的拍照搭子，我的八卦搭子，我的婆婆成就了我们这个有爱的大家庭。或许上辈子我们就是姐妹。那我发这条视频的原因很简单，我希望我这个饭搭子、逛街搭子、工作搭子永远健康，永远可爱，我们永远幸福。